今天妈妈考考你们3个啊，考考你们3个，谁是最聪明的宝贝啊？地上有5样东西，哪个是香蕉啊？谁知道？大家会知道啊？那是香蕉哈。哪是元气悠悠啊？那是元气悠悠哈。哪是西红柿啊？那西红柿。哪个是胡萝卜？胡萝卜。哎，那是胡萝卜啊。哪是桃儿？哎，我宝宝真聪明。你最喜欢吃哪个大灰？最喜欢吃元气悠悠啊。我宝宝真聪明。老铁，看我宝宝聪明不？聪明给个爱心吧，好不好？好啊，那谢谢支持。好，宝宝。